那我就来到三二。Hello， 欢迎来到宝博朋友说，我是葛如君宝博士。今天我们不在录音室录音，我们把器材通通搬到行政院 Executive Yan。在我们面前的呢是物理世界的行政院的第一位数位政委，那他常常说，虽然是数位政委，但是数位就是不止一位，对，数位就是不止一位，大家都是数位政委的一部分，有一种我即是虫群的概念，我们资讯专业的偶像，也是我的偶像，也是非常多人的偶像，唐凤唐政委。 Hello， 宝博朋友说的千万粉丝大家好。太棒了，唐政委呢通过了数位技术，真的是紧张啊，吃螺丝啊。唐政委通过了数位的技术，为政府和人民解决了许多公务体系当中的问题啊。那今天时间宝贵啊，据说唐政委的这个时间规划是以五分钟为一个单位啊。那我们今天很荣幸得到了两位数以上的单位啊，进行今天的节目了哈。如果顺利的话，那我们直接切入主题啊。那我们通常宝朋友说的节目都会有点漏漏等了，跟大家介绍说。来宾是谁啊，学历是怎么样啊？我叫唐凤，没有什么学历。对，那不能这样讲啊。我们听过了很多这个故事，都非常精彩，非常激励人心。大家上网自己 Google 啊。那我们今天马上切入我们今天这个费尽心思想出来的主题，叫做从激进市场到激励市场。先讲一下《激进市场》这本书呢，是由八旗文化出版的。我自己认为是21世纪开头的这几年之中，可能最重要的一本思想书籍，非常具有潜力。那唐政委在这本书的成书繁体中文版成书过程当中，也引领了我们的许多人的精神的层面，还有思想的层面，替《激进市场》（Radical Markets） 这本书写了序文。也担任这个《激进市场》的基金会。Radical Exchange Foundation。的一个全球组织啦，这组织里面甚至包含了我们这个区块链以太坊的创办人，这个 Vitalik Buterin。哇，这个今天紧张啊，但是我们还是一个一个顺序聊啊。今天呢，这本书的内容是不是因为我们这个听众千万粉丝嘛，所以这个分布非常的广。虽然我们已经大概有两三集在提这本书的内容，那可是可不可以请这个？唐凤政委帮我们征服一下啊，就是怎么样稍微让大家感受一下这本书的有趣之处。是，传统上面在经济上面，西方有右派的这个想法，也就是说是以个人的包含财产权啊、资本的权利啊、去经营事业的权利啊为基础。那但是当然也有可能就是因为这样的关系造成一些不公平。那传统上也有所谓经济左派的想法。认为说不但有社会的安全网，而且在很多事情上面政府应该要做重分配，来达成一个世代之间正义的这样一个工作啊。那基金市场呢，它其实既不左也不右，它是 radical。 那 radical 的想法就是说，我们要透过一系列的机制的设计，去重新想象一个根本的一个社会的结构，就可以让大家在追逐自己的私人利益、达到民权的时候，又能够对民生有所好处，又或者是说，我们在追逐这个公共利益的时候呢，自动也会产生对于追逐公共利益的人，他个人也因此也获得利益。所以就透过一系列的新的这个方法呢，让个人的利益跟公共利益不再是好像两边零和的一个状况，而是达到一个融合的状况。从零和到融合，甚至到共和啊，最近有很多这样的讨论。我觉得我自己个人也非常感动啊，因为常常大家都很习惯说，你是什么颜色啊，白色啊，黑色啊，你是左边左派还是右派？但这本书呢，它可以说不左不右，或者超级左、超级右，没错，超级到了一种激进的状态，我们讲 radical。那这本书我自己到现在还在持续的消化当中。唐政委也写了这个序文，非常非常精简的字数里，竟然囊括一个芝加哥大学最年轻的经济学教授的智慧思想，跟这个法学天才啊，这个小波斯纳。那我今天其实一开场要先正本清源一下，就是说之前参加一些活动啊，就开始有听到有人在说，哎呀，宝博士是激进市场 （radical market） 这个想法在华文世界的第一把推手，但其实不是啊。但是很开心收到唐政委的掌声啊！但是我当时是用英文跟他交流啊，中文话
没有，你爆梗了哈。就是其实我自己也一直觉得不是，然后我就上网就是这个追根究底了一番嘛，就发现呢，在这个唐政委长期累积的这个通话记录这个对谈记录逐字稿了，对逐字稿记录的网站叫 archive.tw 是公开的嘛？是当然了。我就找到了一篇这个2018年11月21号与格伦维尔会面的这一篇，我那时候是如获至宝，想说竟然在2018年唐凤就率先与这个思潮的开端竟然就有了第一次接触。对，能不能跟我们分享一下，因为那个时候真的华文世界可能还没有开始讨论，您是怎么第一手接触到这么新这么有意思的一些新的知识，跟带来这样的一个知识的有趣的人，那一场会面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对，那一场是视讯，就是当时我们有一位同事叫张方瑞，他在纽约，那因为他在跟纽约的 Golf Lab 一起把台湾的经验输出到他们的国会嘛，那所以他就跟 Glenn Wild 见面，那我就有点好像附身在他身上啊，这样子，所以是三个人的会面。那为什么会有这场会面呢？是因为在2018年10月，我跟 Glenn 有一个共同的朋友，就是你刚刚提到的 Vitaly Buterin， 他经常在 Twitter 上面跟 Glenn Wild 来那边用各种不同的角度来讨论时事啊。那刚好他们在讨论到新加坡，然后再讲到说，哎，新加坡到底算不算是一个你刚刚讲的这种比较就是 radical 的这样一个地方呢？是不是说既可以照顾企业的经济的利益，又可以照顾公益呢？等等。那 Vitalik 就说，哎，你要讨论新加坡，还不如讨论台湾。Vitalik 觉得台湾更有这样子的精神啊。那 Dan Klein 就说，哎，其实我从来没有去过台湾，我也不知道台湾是怎么回事。那 Vitalik 就说，哎，我认识一个台湾人，他叫 Audrey T， 然后他就 tag 我。那泰国之后，那 Glenn 就这个马上传了私讯来说，这个他很想要这个有空可以跟我聊聊，到底这个台湾是不是怎么回事啊等等。那因为他一直都了解到说，哎，有一个叫做 Henry George 的思想家，那后来影响了 Radical Exchange 的这个整个想法嘛。在 Henry George 当时也影响了这个孙逸仙，那所以孙文思想其实尤其民生主义的那一部分有相当大的部分是来自于 Henry George 的想法，所以他已经听过这个孙逸仙很久了，但是不太认识什么台湾人。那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我们就很快约了一个时间。那约的那个时间就让大家在逐字稿可以看到的，我就跟他说，哎，你这本书里面很多想法都很好，尤其他跟 Vitalik 在那本书成书之后一起写的那个平方融资嘛，quadratic funding， 这个也非常的好，可以用来支持 podcast， 对不对？那就 Gitcoin， 对，那但是这个过程呢，我们在台湾要制度上面根本的做这个改变呢，其实也没有那么难，但是我觉得应该挑一个简单的，所以我们就挑了 quadratic voting， 就是平方投票法。所以马上我们总统麦克松到现在已经第二年了，都是运用平方投票法。那这个就是在 Radical Market 这本书里面可以说是操作性最大的一个，因为非常容易嘛，你只要把举手投票或者是贴点投票稍微改一下规则就可以了。对啊，这个希望听众朋友有兴趣的话可以研究一下，这个东西真的不难。QV 就是平方投票法用在总统黑客松，其实是希望让一些没有那么在目光之下受瞩目的一些专案，可能可以通过一些方法更加的浮现出来。那平方募资法也是这样，就不会像泽泽上面可能有几个被 feature 的项目，大家就拼命的投它。那也有一些比较冷门的项目，或者其实很棒，但是还没有被浮出来的项目，可以提早浮出来。刚刚有提到这个平方募资法在 Gitcoin 上面。宝博朋友说，这档节目就有参与，没错 ，Gitcoin 的第五波跟第六波、那第六波因为没有宣传，只拿到$8但是因为这个就是有嘛，就是感受一下，那也真的觉得，因为它有个 matching， 就是有人投$1，可能会因为一个数值演算的过程，然后有一个池子会多给你10到20或多少，其实非常有意思啊。那我想听众朋友听到这边应该大脑已经有点暖机了，我们就来感受一下这个唐政委更深刻的智慧啊。因为其实基金市场也真的非常感谢唐政委一直很不遗余力的在推广，除了2018年率先做了第一类的接触，到后来在书本上做了第二类的接触，然后呢在总统黑客松的活动也做了很多的务实的做法。那我后来还看到了一支影片，就是出版社应该也是来这，是的，是的，对，八旗文化也来这边跟您聊。然后我有看到有录了一支影片，对，然后我非常正常的用心的，一般大家所有的人都会把它看完的。看完了以后发现最后一句话，有一个密码，
那个密码。这个密码是一首诗啊，一首诗，16个字，对，对，16个字。然后你在影片里先讲了后8个字，对对对，叫做“公民之国在花之中”，是。然后呢，完整版叫做我这边有小抄、大抄啊，“活说自然美丽之道”，那个是台湾通识嘛？对，能不能跟我解释一下？就是说我其实有点吓一跳、就是我今天来为什么紧张？是因为您这个学士，不要再夸奖啊，就是说。我那时候看了突然有点吓一跳、然后我就去 Google 看到有一篇文章在解释这个，但我有点看不懂。看不懂，看不懂，这就是我们的国号啊，还有什么看不懂啊？这是我们的国号吗？对啊，公民之国在花之中。对啊，说明一下啊，是当然我现在在国际场合经常的跟其他人演讲嘛。那包含在 CNN、在 TED.com、在很多的地方。那大家有的时候也会问说，哎，那 What's the name of your country？那我就会说，哎 ，Our country name is I translate as Transcultural Republic of Citizens。啊，所以、就是一个跨文化的公民之国。哦 ，Republic of Citizens， 所以就刚好 ROC 嘛，对吧、有一个英文的，我好想听你念，因为我每次听你念诗都觉得很、对。Swirling ocean, beautiful islands, a transcultural republic of citizens。所以我后来就仔细读了，我就发现呢，其实，这个其实是一种民国心结啦。就是说，觉得我们其实现在就生活在 Republic of Citizens。其实韩国也是民国的。那为什么有这个花呢？这个花，对我就是对起来，我发现有漏一些东西。这个花是什么意思？花就是文化的意思，也就是说在，很久以前呢、就是花这个字本来就是在讲文化啊，好比像说我们说万华啊，万华就是非常非常多种不同的文化。那所以在这个就是从很久很久以前到现在，在这个岛上面当然有非常多种不同的文化。我们现在已经有20几种不同的国家语言嘛，每一个是各种不同的文化。那所以不是说一种文化要去以某种名义去压制其他的文化，只有它是正宗，而是说我们的公民之国就是建立在肯认，而且是说不定要附正啊各种各样子的这些文化的传统。那这个你可以把它叫做中和万华，那刚好这两个也都是地名，对，所以这个就是在希望大家想到我们的国号的时候，是用一种跨文化的角度去想。而不是说是单一的文化，也就是汉文化，去把所有的其他的民族好像是变成次等的公民。我们在现在都是这个文化的文化圈的一部分。那你用别的文化的角度来看你自己生长的文化，这样子你的思路就会比较清奇，就是说，你就会有自己的一种思路啊，就比较有创造力，那比较不会像以前那样子，好像一切都是向汉文化靠拢。而且这个花这个字用的真好，因为在台湾这个岛屿上、为了公民平权、为了我们的生活，也曾经在这个论证的过程中开出了许多的花嘛，不管百合啊，对，各种颜色，向日葵啊，对，非常非常的棒。而且在这段时间，尤其是我们讲2020这个变动剧烈的一年，台湾不只有了这个过去孕育出来的这些成果，在这一年其实我们也算是能不能讲领先世界啊？就是说，不止就台湾 can help 啊，就是我们做了非常多，这讲领先吗？就是前瞻的事物、超前部署，超前部署。对，我自己真的非常感佩，就是我先自我承认啊，就是在第一时间，疫情发生，然后我们的院长说要盖那个工厂，进行这个叫做国家队。对啊，我心里。因为我不懂嘛，所以我就觉得真的有要吗、真的有要吗？我还真的不确定要花多少钱、多少人力。但是现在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台湾可以有毕业典礼，然后我们可以有各种各样的活动，每天走出门看到车水马龙。我觉得超前部署真的非常非常重要。90多的人都使用我们这个物理疫苗啊，对，生物的还没有研发出来。对，而且我后来才知道，疫苗会有很多可能的风险、那物理疫苗，物理疫苗显然大家都没有什么风险，对，带上去就带着，对不对？对，回家还可以拿下来，对不对？所以，那我们最近又有一个新的超前部署啊，对，叫三倍券，三倍券，
三倍券哦，有一个正确发音，对，不好意思，商岸这个音频这个声音的节目一定要正确啊，三倍券。三倍券呢，其实就是我觉得是一个从激进市场到激励市场哈、啊，就是暂时不一定有用到激进市场的逻辑，但是它的目的可能有一点接近，利用市场的力量来振兴消费，振兴经济。那也因为今天要来放嘛，所以我昨天晚上马上紧急绑定，太好了。对，那我有刷了吗？我成为了，还没，可能刚刚我昨天就刷了，可能刚刚搭计程车来的时候有。OK， 那也这个跟大家想要跟聊一下，就是说先讲啊，那个我们目前还在积极鼓励大家数位绑定，对啊，刷3000领2000，可以从 ATM 提现金。但是听说实体券又设计的太漂亮了，所以过于精美，过于精美。现在领的比例听说是数位少一点，不过当然数位我们也还有易放券嘛，还有农游券嘛，还有董资券嘛，还有什么客庄券嘛，那些就会把数位的部分再扩大。对，我先这个呼吁一下哈，真的，我大概这14天啊，就是从7月1号开始嘛，然后今天录音的时间刚好7月15号。然后在这15天之内，我太太每天问我说：“要赶快去绑哦。”然后你知道我心里就有一个，你知道虽然我是搞数位的，可是我就有点担心会不会要拿出很多的资料啊，然后要安装什么东西啊。然后我昨天就想说：“不行，明天要去访问唐凤了，再不绑定像话吗？这样是朵花吗？不好笑。”好，然后呢，我就打开网页，然后就选择我的信用卡。对。然后没有，我的顺序更快，我就 Google 我的信用卡公司，对吗？然后空一个正信，对，三倍券，因为我们是分散式架构，你根本不用到我们网站，超去中心，对，然后马上第一笔点进去，对，然后输入我的身份证字号，我的信用卡卡号，对，可能还有一个就是那个。没有，连那个都没有，一个 captcha， 一个 cap 就一个证明我是人类，对，然后就感谢你已经绑定完成，我本来要录影，你知道，一幕录影，想说教一下听众朋友，根本还来不及开那个录影程式就绑完了。其实你截图跟录影是一样的，有我有截图，然后想说这该不是骗我的吧？因为他给我一个编号，然后就去那个3000.gov 点 tw 查询嘛，查询，哇，真的就出现了，你绑定。欸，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整个构想发想的过程？我知道一定很长，但是唐政委会征服自我，然后就可以把它缩短。然后这之间肯定牵涉到很多资料的绑定、资料的串接，甚至跨部会网站上还可以查询，你可以在哪里滑？对啊，我马上去查我平常会去看电影的地方，对吗？通通都有，他就告诉你这间戏院可以，那间只要是出门消费就可以。太强，然后我就等于那一张信用卡，我绑定就去刷嘛。对啊，我就平常过我的生活。对啊，那会怎么样？我就你刷完你就看你在绑定的时候，他是把你的账单直接扣掉2000，或者你很喜欢去 ATM 的话，你也可以直接拿2000出来。先讲一下这么美妙的过程。这个什么有没有一个什么发想的过程？跨部会的沟通有没有什么困难跟美好的地方？是，其实，在就是数位券的部分，倒是一直都没有什么太大的困难，因为刷3000领2000，这是一个非常容易朗朗上口，的一件事情。我们最大的一个争议吧，在跨部会的时候，还是我们到底要不要大家在单一的网站绑定，还是可以授权每一个不同信用卡、票证或者是行动支付来绑定？那当然各有各的好处，在单一的网站绑定的话，你的使用者体验一致嘛。那但是坏处就是说，如果塞车限流怎么样，那就所有人都塞在这里。对，那分散式呢，当然也有它的风险，因为好比像说我们是不可能去就是一个一个去看每一个不同的平台的城市码，所以如果有一些特定的银行，他说就是我首刷首绑第一次办卡怎么样，前多少名优惠这种排队的话，那大概就非当机不可，因为所有人都会蜂拥而上嘛，就是先抢先赢。不过呢，也就这家银行而已，别家都不会受到影响。对，那所以就是说，那就是有些人的使用者体验就大概不会太好，因为一开始在第一秒钟一定所有人都去抢。那但是呢，可以保证说，哎，就算你这边有点这个绑不定，你说不定有另外一张卡、啊，那你也可以再去帮忙看。也就是说，它比较有 fault tolerance， 就是说出现问题的时候，比较不会所有人都一起碰到问题。那当然费了一番唇舌之后，到最后大家都觉得说，分散式有一个最大的好处，就是我们政府自己
不会掌握到大家消费的细目，我们完全不知道大家到底拿这个三倍券去买了什么东西，我们只知道大家在哪些商家，因为我们还是要做那个，就是你刚刚讲出门消费的商家的检核嘛，你花了多少钱，那加起来到3000之后，我们也不会再有任何别的分析资料，也就是说它是比较能够保障大家的隐私的。而且呢，在这些不同的这个交换的过程里面，它都是采取这个我们叫做加盐杂凑的这样一种方式，也就是说身份证号啊等等也都不会在我们跨这些机关传播，你刷卡的那家银行本来有什么它就有什么，但是其他的部分包含说内政部啊移民署啊等等啊这些，其实呢都不会把大家的身份证号呢彼此之间互相传递，所以这也可以是说我们参考了分散式账本像以太坊这样子的一种设计，然后运用这个就是 tokenize 的一些方式啊，去确保说有非常非常多不同的朋友可以一起去做出一个对大家有共同利益的事情，所谓 multi-party computation。 但是呢好比像说我们要知道一卡通跟悠游卡有多少这个不重复会员，但是呢不是说他们把身份证号彼此之间互相传递，而是加盐杂凑然后呢就互相比对，那这是一个 MPC 的一个过程。所以可以说从以太坊这边来的很多新的建筑材料，让我们在搭建这种公共工程的时候呢，一方面可以保护大家的个人隐私，但是二方面又可以让系统呢它不会承受那种单点的错误。哇，这真的是非常非常清楚明确啊。那我听的时候我就想说，那我再追问一下，就是说第一个蠢问题，就加盐是加盐巴还是加密？加盐巴，真的是加盐啊？没有了，当然是数位盐巴啊。就是说，你的每一个它比较提款机的这个提款的提供者，包含这个应该是中国信托嘛、国泰世华嘛、台新嘛。那你如果想要领2000的话，你可以指定这三家的任何一家提款机，至少你不用指定，你只要说我想要在提款机领2000。然后你把一个你绑定也刷过3000的这个信用卡，那因为现在都有这个信用卡什么在提款机借钱啊、预借现金啊等等这些服务，所以你就把你的金融卡或者是信用卡，你就放到这三家任何一家提款机，不需要是这三家银行，任何银行都可以。那这样子，他就会去检核说，哎，你已经花到3000了，那我直接给你2000现金。那这个动作，它就是透过每一家不同的提款机，它先产生一个乱数。那这个乱数呢是可能 UUID 就是不会重复的乱数，然后呢他把这个消费者的这个身份证字号然后加上这个乱数，然后去运算一个很长的杂凑值。那这个杂凑值呢，如果你不知道这个乱数的话，那就算你手上有所有人的身份证号，你也没有办法从这个杂凑值去还原到你的身份证号。所以也就是说，当他们在比对说哪些人领过哪些人没有领过的时候呢，你的身份证号呢是不会在网络上面传递的，然后我们也不会知道说每一个人到底是最后去选了哪一家提款机，我们只知道说你如果在这边领了2000的话，你在另外一家提款机就不能再提2000出来了。所以盐这个字是严密的盐，是 salt， 真的是盐巴的盐。对，它是在做杂凑的时候，你多加的一串字串啊、哦，哇，真的被征服了，感谢。那这个，我想听众朋友应该都有一种这个学习新知的感觉啦，而且我们的这些资讯在政委的把关之下，还有很多的团队一起共同的把关之下，是没有问题的。也好奇就是说，那所以到时候我有的信用卡公司是直接从账单里扣。有的我可能是插卡，然后去领钱，很多可以让你选哦。OK， 然后那所以比对我的消费的商家是不是符合这个正面列表清单，是由你的卡刷了之后，他们叫做联卡中心啊，联卡中心算卡的处理中心。所以呢，每2个礼拜我们会更新一次这个商家的这个列表。包含他们的这个特点，就是他们的收受卡的那一家什么红蓝绿啊什么之类的这个收受方。那所以说呢，只要有这样子一个列表放在联卡中心，那联卡中心每一笔交易来，那他看到说这是电商交易，就是 EC 嘛，你要打后三码的那种。对，那电商交易来，他如果在这个白名单里面，那这个呢就算进你的3000块的累加。如果不是你是这个买一个不知道送货到府，你根本没出门，那这样的话这个当然不算进这个累加。但是我们在3000点 GOV 是完全不知道这些的，这个是由联卡中心在处理的时候，它本来就会进行这样一个筛选的动作。哇，这真的是我可以感受到这个政委非常的尊重我们的节目的听众啊，所以那个资讯的难度有比其他的访谈再宝博版一点。对，但大家我回去会听5遍。
然后其实我听了我就非常的佩服，因为这个过程里面牵涉到非常非常多的沟通。嗯、我先问一个民间版一点的问题，就是这一段三倍券推行跟设计的时间，嗯，您的睡眠有没有变得比较少啊？变得比较多，变得复杂的问题我都是在睡梦里解决的，所以就要加班啊，睡到整个小时。哎呀，太好了，那真的是那还是要这个提醒大家赶快去绑定一下、嗯、因为我绑定的时候是7月15号、嗯、我发现呢已经是有点不能讲超慢部署啦，但就是慢了一步，因为还有超前部署奖励，我不知道你自己知不知道、欸嗯、3000上面有一个抽勾勾肉、okay, 对啊，有抽勾勾肉，7月1号到10号明真点头了，你有抽到吗？不，你有参与到吗？因为我绑定的时间刚好超过2小时、okay. 所以但是不要担心，周周还有抽，没错，1号到15号是天天抽，嗯，之后呢是每一周还有抽，16号到10月31日是周周送，哇塞，哎、欸，他是绑定的那一次算还是？因为我看到他有列出什么消不是消费，就是他是每一次消费都有一次机会，周周抽还是绑定一个人绑定一个人抽？对对对，所以大家赶快去部署一下，我们超前部署奖励已经过了一半了，接下来在10月呢都还有这个绑定优惠实体券、哦、我最后问一个这个激烈一点的问题、嗯哦、虽然我大概有答案、啊嗯、但我想要听你们亲口版本的、嗯、因为它设计很精美，对，你怎么知道我要问这个？其实、欸、你已经知道我要问什么、欸、超前回答、欸、因为我要问的就是有一些新闻嘛，就是会讲说，哎呀，花了对不对几亿啊，然后印了1000、嗯，我记得我去看1000几百万份，嗯，然后之后好像因为超、嗯、现在已经1200万份快要领完了，什么之类的，还会再加印。对，它的成本里面很多是它最后兑付，就是它在去银行再换回现金的那个成本。我想要问的就是，以唐政委这么数位政委的逻辑。嗯，有没有曾经在内部出现过一种讨论、嗯、要不要利用这一次的机会来大幅、嗯、就是反正就成本就在这嘛、嗯、然后沟通的成本，然后这个印刷成本，要不要干脆来一次大幅刺激台湾的数位支付的这个占有率、嗯哦、然后用一种奖励加萝卜、嗯欸、加不讲棍萝卜、加奖励、嗯贴纸，对，萝卜加贴纸的办法、嗯哦、来让大家提升一下，嗯，有没有经历过这样的讨论？其实最早的版本是纯数位的啊，对，那但是当时在就是经济部提出这样的想法之后，我们也就接到了，其实就跟当时口罩 1.0 的时候一样的一个声音哦。因为口罩 1.0 就是实名制的时候，当时其实药局是比较后面才讨论的版本，一开始都是说那我就用行动支付，那因为行动支付你也可以确保一个人不会 double spend 嘛，就是去了全家之后又跑去赖尔富，去了赖尔富之后又跑去 OK 哦，那7 就是等他们就是比较顺畅了再去哦，那就是说事实上这个情况下行动支付几乎是可以内建这种不能够一个人买两份口罩的能力，所以我们当时就都已经规划好了，但是当时的就是副院长，陈其迈副院长就告诉我们说，如果你是用数位先行的话，那到最后说不定只有40%的人可以拿得到口罩。那但是呢，在公共卫生上面，除非你是7、8、9%的人拿到口罩，不然的话这个疫苗是没有用的。因为疫苗有用的前提是两边都有戴口罩，它很快的速度有普及率，对，是这样子。那所以如果在就是一个大的集会里面，只有那么40%的人，因为他们会用行动支付，所以买得到口罩，那这个口罩就白制作了。所以重点不是说一个人有多少口罩，而是口罩多平均的放在每个人手上。那也是因为这样的关系，最后我们就忍痛就先从药局先走，因为药局虽然排队真的蛮麻烦的，药师当然也是非常的辛苦，但是至少有个好处就是说任何人都可以去排。对，那所以呢，最后真的没有时间去排的那20%的朋友，我们再设计2.0、3.0，让他们可以预购到超商。所以，我会觉得说，这一次的三倍券，我们也从各地听到，就是说，我们当然可以说行动支付 only， 那但是结果就是说，哎，大概只有40%的人到最后会来使用。那当然，这样子从振兴经济的角度
也是有振兴到经济啊。那但是从就是大家这种小摊商啊公平性的这个角度，就会觉得说，哎，那就只有装得起这个 POS 机的人才能够被振兴到，哎，多多少少有那么一点不公平。所以后来呢，也是有纸本的设计。不过当然，纸本因为设计精美啊，非常有纪念价值，所以说后来选纸本的就比较多。那其实我在内部会有提出一个见解，就是说密码应该绑定的时候就送你一个漂漂亮的雷射贴纸。让你这个雷射贴纸防伪的嘛，能够贴在你的信用卡上，让你刷的时候又有一种尊荣不凡的感觉。对，不过后来好像没有那个印贴纸的钱了，实体 NFT 啦。是。我想听众朋友有都听过之前的节目啦，这个也都很能够理解。这个唐政委也很尊重我们的节目，知道我们一直都有一个牛也会的区块链系列，在我们今天这一集节目里偷渡了很多区块链的知识。对，我们还有双花攻击啊，大家待会回去听一下哈，重听哈。好啦，那其实我完全被说服了，所以我接下来要这个好好的来推广一下。然后我觉得这两者并行真的非常的重要。然后我认为经济，大家不要看我们现在好像。车水马龙啊，生意都没有太大的改变啊，可是其实经济的变化是需要时间，所以大家真的，我们现在是超前部署给大家振兴的这个机会，三倍券啊、哦，三倍券，赶快去领，然后呢，赶快进入这个这个感体验三倍券的这个这个行列啊、哦，那我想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再来呢，我们就要来超前。更超前，超前部署一下，就是我们这个节目也好几集，这个宝博都非常忧心呐、啊，这个杞人忧天这个成语可能就用在这里。Okay. 好，就是您刚刚有说“公民之国在花之中”，我这里就来了一个谜题啊。那您觉得疫后世界在什么之中？在什么之中？就是因为我就会很担心说，我们台湾现在很平和。可是美国的这个确诊人数不断的在升高，是啊，然后我们的邻国这个日本啊、也是上上下下起起伏伏，那很多的欧洲国家，我们起点大学在做线上 reunion 的时候，每个人的小孩都在家里，是因为都是从学校都回来，你就可以看到很多人家里的样子，对，我们第一次同学会这样，然后就可以这样，对，其实连那个高阶卫生官员跟我们开会都是这样，对，就这种感觉。然后呢，这个我其实就会有点紧张，就是说，第一个，接下来的世界经济会不会发生巨大的风险？我们有没有什么要事先准备的？钱是不是会变大、变小？然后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去买个？我就大胆的问了哈，我们是不是要去买个黄金啊，还是比特币啊？哈、那第二个其实是说各国都在进行远距的超前部署。对啊，我们台湾是不是应该也要来超前部署一下远距的企业文化、远距的教学文化、远距的办公？本来唐政委提出来的，是不是要来三倍？来这个提一下，就这两个啦，就是说一个是我们个人怎么超前部署，对吧、第二个是我们的整个社会或政府这边怎么样再进一步的超前部署。是，我想疫后世界当然是在这个帷幄之中啊，那帷幄之中就是要千里之外嘛，那千里之外就是要透过刚刚讲的这种远距的方式。我还记得第一次跟宝博士一起演讲的时候，就是把我们行政院大概300位十二职等的，都是一些局处长，每一个人的面前都放个帷幄，这个 cardboard， 大家都戴上虚拟实境直板眼镜，没错，大家都戴上这个 VR 啊，然后那戴上 VR 之后呢，就可以体验出，哎，虽然我们是坐在当时是公务人力发展中心嘛，在孵化，那虽然坐在那边，哎，但是一戴上之后，哎，好像就到了什么沙漠里面啊，或者是一个海岛上面啊，或之类啊等等。那所以这个其实就告诉我们说，我们在这个疫情的时代里面，其实这是第一次，就是全人类一起处理一个迫切的问题。如果是气候变迁的话，随着你的土地面积越大，你就越不 care， 因为只有土地面积小的才会这个影响到海岸线，占国土的比例很高啊。那但是如果面积太大的话，那确实是感觉上好像是两代以后才会碰到的事情。但是呢，其实在这个就是这场就是 pandemic 这场大流行病，每一个地方跟另外一个地方可以说是最多只有2个月左右的时间差。
就是我们现在看到一些疫情很严重的地方，我们自己还是会想到我们三月的状况啊，我们二月的状况啊。也就是说，其实大家人跟人之间的同理心是从来没有像现在这样被激发出来的。所以在就算是大家都在帷幄之中，就是在 lockdown 啊，关在自己家里啦，那但是呢，我觉得这种世界性的社群没有像以前那样子，好像是各谈各的，而是现在不管是什么题目，那大家只要一讲说好，我们就像 COVID 一样，我们可以一起来分享我们的台湾 model， 我们可以来输出我们的口罩一罐厂，我们可以把我们的口罩地图啊等等这些公民的创新，哎，稍微改几个字，哎，韩国就在用了，日本就在用了等等，哎，这样子的话，我们的这个整合就变成不需要是靠外交官，而是每个公民都可以说，哎，台湾 can help。所以我觉得这种帷幄之中连线到千里之外这个感觉，我觉得会是以后世界的一个新常态。以前地球村好像是一个口号啊，或者补习班了，那但是现在呢，就是这个每个人的日常。欸，帷幄的帷是维持的帷，握是握住吗？我就乱拼啊，就是都是金字旁啊，帷幄。金字旁啊，我哎，帷幄。明真中文系啊，帷啊。运筹帷幄的帷幄之中，是是是是，哎呀，真的是我知识太浅薄了。那我要来问一个知识更浅薄的问题，因为大家都会讲啊，哎呀，这个经济可能会变化。虽然我们一直提醒大家不要冲动，一直去买股票，这件事情非常风险非常高。但是有一些人说我们不投资，我们不投机，但是钱好像会变小。这个大家就开始讲了，就经济变动的时候，什么东西才是有价值的？新台币。新台币是说明一下啦，因为我们之前有时候会不小心 diss 新台币的，可不可以？没有啦，新台币是跟别的法币去比了啊。对啊，我们附近很多经济体，这个现在都是 GDP 都是负的啦 ，year over year。对，那但是我们还是挣的嘛，我们不但是挣，而且还挣不少啊。对，而且三倍券之后，看能不能 GDP 三倍，哎，不可以这样打狂语，好吗？但是确实，一个货币的价值跟它的经济实力、跟它的 GDP 增长是有关的。是，是啊，是。所以在这次三倍券成功推广之下，我们真的有机会，好像让新台币可以来强盛一下哈。所以。欢迎大家多买进新台币，买进新台币，没错哦。要怎么买？对，要怎么买？很容易啊，多工作，哎，多贡献，对不对？多贡献，然后这个多跟我们的市场经济啊，多交流，你就会拿到新台币啦。相对的简单啊。这个那再来，我们就来问，哎，这个刚好讲到这个，我刚刚就，哎，这不知道能不能讲，不能讲，我们再剪掉，就是。因为我们刚刚有拿那个伴手礼来，啊，对啊，就是我请那个我们北科大互动系很会画画的学生，对 ，Raspberry Pi， 对，然后呢，我们就请他画了一幅唐凤的唐凤的这个画像，对，然后呢是之前开源的那个CC 创用的版本改制，这个是双色电子纸，对，哎，欸，哇，唐政委真的是厉害，这是黑三色，黑白红，黑白红。然后呢，我们就请他画了一幅画，然后呢，就印了，绝对是在这个300元以内的画框。但是我个人呢，又觉得这个唐政委也是一个骇客啊，这个公民骇客，所以呢，我就想说送他一份我自己最近玩得很疯的这个电子纸艺术作品，我就把它电子化，就一实一虚这样。然后一来呢，就说，哎，不行不行，这个我们有规定的。对，超过3000块要报政风处。对，那这个电子纸呢是差不多2000，哦，然后呢，这个 Raspberry Pi 大概是1000到2000。对，所以呢，刚刚那个这个，我就立刻现金把它买下来。对，所以我取得新台币了。哎呀，在疫后世界啊，我的竞争能力又再多一点。强势的新台币。对对对。好，我们可以放旁边没有关系。太好啊。对，我怕你等下。没问题啊。对，不小心把密码秀出来，对，密码已经后面还加了那个 root 的账号密码，然后祝唐凤政委 happy hacking。对对 对， 对，那接下来我觉得就是我个人私心啦，是是啊，听众朋友刚刚都是为你们问的啊，这一个就是为我自己问的，是是是，我好几集节目一直都在探讨所谓的后真实，或超真实，或后真相。怎么说呢？因为我们看到这个，我想你应该知道这个 Steam 的平台的创办公司叫 Valve，Valve 有一个这个长得很酷的人叫 Gabby，那 Gabby 他在前阵子接受 IGN 的专访呢，说Matrix is near，或是 more closer than you think，就是比你想象的更接近了，对啊，骇客任务的世界就有了，
他们现在在研究后 VR， 后 VR， 后 VR， XXR， 对，三 XR， 对，三倍啊，三 XR， 三 XR 啊，三 XR。然后呢 ，Elon Musk 在八月底的时候又要宣布他的 Neuralink 的最新研发成果。对，那我就在想啊，这个真实这件事情又加上什么 Deep Learning 这种超伪装。我实在是有点无法想象我们以后要如何看待真实。嗯，我们有 Apple 的眼镜，这个我现在应该大概 99.9% 认为您应该是物理版的唐凤啊。当然了。但是我不知道会不会我被旁边什么设备征服了我的大脑，对不对？然后我感觉你的真实。是。然后现在又有很多新闻啊，因为很多的这个渠道很多。所以我们觉得好像大部分的人觉得是真实的新闻好像就真实了，尤其最近因为很乱嘛，以后世界一下大家又传哪里又来一个新病毒，哪里又来一些昆虫，哪里又怎么样。这种真实的定义或者是我们应该如何辨别真实，可不可以教我们一个秘诀啊，就是在这个以后世界帷幄之中，如何在帷幄辨证真实，辨证真实啊，这叫 tele-epistemology 啊，这个远距的知识论呢、啊？那简单来讲，这个Yuval Harari 有一个很简单的方式来辨别，就是如果一个东西它可以感受到痛苦，那么它就是真的，因为痛苦是真实的。那如果一个东西它不能感受到痛苦，好比像说新台币就不会感受到痛苦，或者是说一个这个公司也好 ，DAO 也好，也不会感受到痛苦。那这样的话，它就是抽象的，就是虚构的。也就是说我们是用一大堆虚构的抽象的这些东西在就是彼此之间沟通嘛，但是它事实上是一个可能可以感受到痛苦跟另外一个一定可以感受到痛苦，就是我的这个主体跟对方的可能是也是一个主体中间，那对方呢其实是把他感受到的痛苦的感受，有时候升华成艺术，有时候就单纯的是诉说他的这个痛苦。那所以说呢，像今天呢这个苏贞昌院长才在院会，我们在看一个他解决了扬尘问题的一部影片。那在影片里面呢，就有一个这个他说乌鱼子终于可以拿出来晒了，不受这个风吹沙嘛的这个影响，然后他可以去好好的继续种他的地。那院长就说我们现在在这个冷气房里面铺着地毯，我们看这些影片，它其实是一个再现嘛，一个 representation， 但是就是不能忘记说其实西瓜它不是从冰果室里面从冰箱里面拿出来的，你看到的那些呢，那个是比较虚的，比较实的那个西瓜呢，它在田里面它其实是热的，而且呢你如果一开始这个把西瓜这样子先拿下来，它还不太能吃，因为它还得放着让它熟成，并不是只有牛排才会熟成啊。那所以总之就是说，其实你要经过那一段，就是它付出了它的辛苦，就是粒粒皆辛苦的那个农人的辛苦啊，那这个西瓜它到最后到你盘子上面，它才有这个完整的意义，它才是 real。 那不然子的话呢，你看到的都是一些再现，一些影像，一些去把这个当作主题所衍生出来的这些创作，创作并没有什么不好，而且也可以让人很开心，但如果没有一个就是让人能够体会到本来是付出了多少的劳苦才能够到这个今天的这个过程的话，那这个呢就不 real， 它就是可能是 hyper real。这个我回去听十遍啊！这个大家知道那个 SoundOn 或者是 Apple Podcast 或 Spotify 都有回放功能，欢迎大家尽情回放啊！数位的世界就有这个好处。可是 Gabby 他有说，他那篇专访非常酷，他说他们已经开始在研究一些hacking 我们的感知的东西。他说他得到的一个结论是，第一个，他发现motor sensor 还有 visual 的 sensor。相对容易被创造，对啊，被数位式的创造。但是有一种它反而意外的很难创造，是 temperature 的，对啊，温度的，对啊。那就是刚刚在讲的这个西瓜田里面的西瓜的那个温度啊。所以我们现在要开始更拥抱啊，有温度的沟通。对，三倍券的官网就有这句话，对啊，你们有一个标语，好领、好用、好刺激、最温暖。对，好不好？这个我们这个真的非常感谢啦。这个在这么变动的时间点，然后这个日理千万机啊的这个行政院的政委员，腾出了两位数的番茄钟时间的单位，是来跟我们谈谈这个从
一开始我们在讲二十一世纪新的思潮、到这个三倍券大家赶快去领，对，然后到最后的这个疫后世界的市场变化，希望大家都有听到自己想听的东西。政委最后有没有什么要给我们这个提点一下、就是说接下来有没有希望趁这里政令宣导一下，我先问最后，因为我们可能还有两分钟的感觉、就是说您这是数位政委还是青年政委？这个您现在在我35岁以后就不能叫青年了啊？是这个分类吗？对啊，我们青年咨询委员会是以35岁作为，所以我在一开始到这个办公室，当时还是蔡元政委，我还是他专案顾问的时候，就是我们一开始一起演讲的时候，那时候我才35岁不到啊，所以当年那时候是青年，青年啊，对对，现在我只能说是青年参与相关政务的主责政委，不是青年政委了。好，那正好就是说，因为您也经历过青年这段时间，然后您的求学过程也非常特别，那在这样的一个疫后时间之下，我们的教育也面临了很多的挑战。是啊。那我知道现在也很多新兴教育的人开始出现了。我有一个朋友叫 Cindy， 他是高一的学生，现在要从这个台中要上来台北做 intern 实习，在 AI 的公司。哦，很棒。有没有什么可以最后，因为我想我们的千万听众有很多成分啦，有没有什么是可以给更年轻一点的？比如说像，也许你遇见了这个当年你在国二的时候的你自己。在这样的一个大变动、剧烈变动的时代之下，有没有什么要给大家鼓励的话？是，我想我还是同样那一句了，就是说，其实青年是指定这个社会的发展方向，那这个向量，那我们这个比较老的这几辈是提供这个能量，那当然向量要加上能量，加上力量，才能够整个社会一起移动嘛。那但是我们记得的这个社会，其实像我，其实在小时候那时候还是戒严，那我是一直到12岁才接触到网际网络，所以我也是算是数位移民啊，并不是真正的数位的原生代。那所以当然我有一个好处是说，这样子的话，我可以把就是本来的那个文化，就是纸本的文化，跟数位的文化中间进行一点翻译啊、沟通啊等等。但是我想象这个世界的方向的这个脑洞啊，大概就没有办法像这个数位原生代要那么这个广博。那所以我觉得说，当然未来是透过年轻人而来临，那我们就是尽可能去支持年轻人所指引的这些方向。所以万事万物都有缺口，那缺口就是光的入口。对，真的太感动了。我特别喜欢你在一个专访里有提到星星啊，这个星座跟星象。看起来是个图案，对，但它其实是立体的，没错。不用觉得别人说，你是狮子座啊，还是什么座啊，都很好。对，但是只要你有一个方向，对，你往前前进，没错，是那一道光啊，对，有一个入口，对，你往前前进，你有自己的星座，对，遇到不同的星星，最终会绘制出自己的星座，没错。那我想我们这一期节目也是这样，我们有谈了非常多的东西，有非常多的议题，对，其中你可以顺着光的方向前进，多听几遍。然后呢，让这一些知识的小的节点可以在你的大脑当中形成你自己的一个星座的图谱。好啦，感谢大家收听宝博朋友说，我是葛如君宝博士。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欢迎点选订阅，下一集就会自动送上给你哦。无论你是在 Apple Podcast、 Spotify、 SoundOn、 YouTube 或者其他平台听到我的节目，欢迎给我五星评价和喜欢留言，或者按下小铃铛追踪订阅，也不要忘记赶快把三倍券放到你的这个账户里。对，数位绑定。我们水星逆行刚刚结束，要把握时机，勇敢向宇宙下订单。无论是像风、像火、像水，还是像土地的你，记得一定要领三倍券哦。好，太好了，感谢我们的唐凤唐政委，我们下次空中见，拜拜。拜拜。哇，太厉害了！哎呀，真的是非常感谢，非常感谢，谢谢，时间把握的还可以，没有问题，非常好。